就恁讲，我咱等下拢来报，哦，好来，好，安尼无，哦，那个，准备开始。各位咱后面这朋友，还记得各位关于活动大好哈，啊，针对着咱合作团所提出的啊，从这个黄色特别以上。这个资源的这个部分啊，啊，运动今日针对这个部分啊，提出严重的抗议跟声明哈。因为迄天啊，我阵在你开记者会讲的遐话，我拄伫那边，我在场，我对政府过程我非常了解。当然，你知影，伊场本来就一个真正神圣的所在，本来就唔是秀场，所以这个所在咱是要义正，要来。共同为咱民众的福利争取，甲解决一寡所面对这问题。当然，我是这个党议员，啊，当然相关一寡咱百姓拄到的相关的问题，甲咱对于环境应应应急的一寡代志啊，阮拢会当随时掌握到整个的民意的脉动，然后及时甲咱环境相关的处事。角色来做相关的联系，甲想办法，安那如何赶紧来解决民众的问题，而且对环境的推动有更好意见，我拢随时甲全场做建言，唔免等讲伫个每次的议会质询时阵才提出来，所以才讲对相关的这些问题，我拢尽早做来做相关有效的一个处理甲协助，所以。不用在议会执行期间才提出来，啊，所以咱黄春庭迄天伊讲的意思讲，伊甲我同款，对环境应心应急一寡建言，我拢及时来提出，无等讲到每次议会开会时阵再来做相关的一个处理。那么了解，黄春庭平时对于议事方面非常的认真甲拍拼，就是因为伊。啊，这四五年来认真打拼的表现，所以阮党团才甲咱阮国民党来做推荐，代表国民党来参选到这届一个立法委员的选举，就是因为伊真优秀，真打拼，对民众非常的认真，伊就甲咱县政府这边密切的配合，甲咱县长真正紧密的结合，对咱这四五年也所作所为。伊的表现，大家拢有目共睹，确实非常的称职，佮认真拍拼。啊，所以就啊一个真正无一句较无做言的话，啊，就爱恶意、刻意来甲伊扭曲、